上个月底，一名林先生他开车路过花莲市，突然之间他发现车子挡风玻璃上布满了红点，用雨刷还是刷不干净。事后林先生查看行车记录器才发现，原来是对向砂石车驾驶会车的时候，居然是打开窗户伸出头来乱吐槟榔汁。林先生一气之下，车是向环保局检举，同时有到分局来备案，要告这名恶劣的砂石车驾驶公然侮辱。道路施工车辆排队缓缓前行，没想到对向车道开了一辆砂石车，挡风玻璃瞬间布满红色斑点，驾驶开启雨刷怎么刷也刷不掉，原来这些斑点是槟榔汁。回家看行车记录器才发现，他故意伸出头对准我，和恶劣的表情拍得清清楚楚，这种的以前已经有很多人受害。他好像忘了思考，如果是他自己或他家人被吐到会什么感觉。目前备案完成了，就等侦查结果。车主林先生非常生气，因为行车记录器上清清楚楚，砂石车驾驶摇下车窗朝自己的车子乱吐槟榔汁。事后车主开去洗车，因为槟榔汁里面有石灰，车身烤漆被腐蚀，还得多花几千块钱为爱车做美容。林先生认为砂石车驾驶太恶劣，除了到警局提告公然侮辱，也直接向环保局提出检举。在废弃物清理法的第27条有规定哦，像槟榔汁、槟榔渣，甚至说吐痰，还有烟蒂，然后口香糖，这些东西都算是我们的废弃物。如果有属实的话，有找到行为人的话，可以裁罚1200元到最高到6000元以上。对着特定目标乱吐槟榔汁，不但不卫生，还有强烈的侮辱性。过去就曾经发生驾驶乱吐槟榔汁，导致当街爆发冲突。警方受理报案，目前正在侦查中。被害的林先生只希望能让这名恶劣的砂石车驾驶学到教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